长江饮水机故障不出水，一插电就103度，水位灯持续闪烁，不会进水。按压显示温度计的按钮，刚刚 L2 显示26，所以 L2 温水的部分没有问题。这一台没有 L3 就没有冰水。如果 L2 显示103是代表温水的温度感测器坏掉， L3 显示103是代表冰水的温度感测器坏掉，两个都不是，就是热水的温度感测器坏掉。拿里面的冰水的感测器和热水对调，试看看。一样不行。感测器坏掉。先把温水的感测器拿来跟热水对调，已经开始在加热了。然后萤幕显示103、32、103、32是目前的热水温度，103就是温水的感测器故障。拿我们的U35先来替代，把它的黑色的感测线换掉。现在它就热水持续在加热，刚刚32线已经40了。然后我们按显示温度的按钮 ，L2 26。好，因为这台冰水已经关掉了，所以没有 L3。现在把冰水的感测器也换掉，然后把机器调成3温。那我们来看前面，按温度显示 ，L2 26 ，L3 26。OK。现在风扇已经启动，风扇。冰系统再加上热系统加起来总共9.45安培。我们来看前面的温度显示，好，热水已经到59度了。L2 26 ，L3 24。好，现在测试完成。